小姐。干嘛？要电话吗？小姐，小姐，你卖误会，我不是要来找你逛街，有一挂代志爱讲详细，希望你卖嫌我太搞话。口罩就爱戴好势，手嘛爱用肥皂定定洗，感冒时体温爱量一下，事先会当打疫苗来控制。我小弟唔通四个乱说，爱较紧去病院来看病，爱好好听医生的话，H1N1都袂来找。